这两个礼拜郭台铭真的是好风光哦，频频上了媒体的版面。那么昨天的郭台铭是在以永龄基金会的名义来做公益，不过他实在是太忙了，由他的夫人曾馨仪代夫出征，那么成为了媒体的焦点。曾馨仪呢态度相当的大方，还上台讲话，加上了一身的贵气，时尚穿着的打扮也俨然成为了新一代贵妇代言人。鸿海赞助这些作品，其实接下来我现在还有一些想法，我们还会再做一个拍卖的动作。黑皮衣、蓝色小洋装，郭董夫人曾馨仪一身时尚劲装，一出场就成为媒体关注焦点。首次独当一面上台讲话，表现得落落大方。舞蹈的部分，舞蹈这次有展吗？舞蹈我还没磕过。之前看有几个是类似肢体动作的啊，有吗？对不对？永龄基金会为八八水灾认购艺术大师朱铭的作品，原本郭台铭要亲自到场，结果郭董太忙，找来夫人代打。曾馨仪还当起主持人，和艺术大师一打一场，面对媒体也似乎越来越得心应手。我也是可以帮他分担一些事情，这样。一路上脸上挂着微笑，有问必答。对照以前，曾馨仪总是偎在郭台铭的身后，害怕麦克风的模样差很多。谢谢。婚后的曾馨仪，就连会不会怀下一胎，也都回答得很自然。会不会想听说一个会怀郭董？顺其自然。其实这两个礼拜真的可以说是郭台铭的黄金周。十二日接待江苏书记梁宝华，接着14号集团旗下的群创又大动作与奇美店并购，18号更是大手笔捐赠了5000万给消防署。现在就连公益活动都找曾馨仪现身出来抢镜头，代夫出征的曾馨仪俨然是夫人牌奏效，成为集团最红的代言人。中央新闻陈嘉明、黄淑文台北采访报道。